啊，就是说，当然呢，我们绘制图表本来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是在这边自己用那个所谓插入，这个什么呢？插入这个图表，好，有没有这个图表？那图表比如说那个圆形图，你就可能圆形图，然后再去移动它的位置。啊，主要是利用这样的方式哦，把那个程式，就是把那个动作人工的方式产生。那如果说你希望加快速度呢，剩下来就是你可以录制剧集了。好，哦，啊，我只是说呢，我这边提供的程式哦，只是说把录制剧集里面不需要多余的程式把它删掉而已啦。OK 哦，那把它留下，我是觉得最重要的部分。所以呢，以后如果你不想写多余的程式的话，那其实你可以拿我云端上面的这个程式来当范本啊。比如说像刚刚这一段哦，就在云端白板上面第13页哦，就这一段，这个是绘制枝条图的部分。那其实应该每一行都还蛮能够，应该都看得懂了，有没有？OK，那其他的话可以再修改。我这边好像修改了一个是 font color 了哈。那如果你要修改字的颜色，你就 font 后面把 size 改成 color，然后给 RGB 哈，然后2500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如果我第二步就是要产生原型图。那原型图部分的话，我们前面好像有讲过类似的啊。第一个当然哈，比如说针对这个。其实可以分3阶段来完成，我这边有加注解，有没有？第一个是产生那个图了哈，第二个的话就资料标签，有没有啊？第三个就是炸开，炸开的话意思说把那个中山区那个部分哦，哎把它移出来，好，然后呢，并且再增加它的所谓的 title 啊名称，然后字大小、字的颜色，那 tab 那个 legend 这个地方就是有没有图例啊？那预设是。好像是有图例啦，所以我把它关掉的意思哈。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我直接拿这一段哦，直接把它放过来好了。OK 哈，那其他细节部分呢，我想啊，你们就是可以的话呢，就用录制剧集哈，试试看啊，再把它修改一下哈。好，那首先的话一样哦，我们把它执行一下。那当然这个地方我设一个中断点，让它停在这里执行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呢，哈。为了让那个画面可以显示出来，我的习惯是怎么样？把这个程式哦，把它稍微缩小一点点，然后把它搬到哪里？搬到这边好了，因为这样比较不会挡住。OK 哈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就是原型图，应该会画在这里吧哈。所以呢，add chart to，然后呢，原型图就这个啦，251，然后它里面是 Excel 哈，那个一个派的一个啊原型图哈，然后要放哪里呢？接下来的话，我跟他讲哦，你帮我放在这里，这个的。M3 的左边跟 M3 的上面，那会有个点，然后放这里。然后呢，它的那个宽是多少？所以后面的话会有宽度啊。所以那个 add chart to 后面的话呢，就是跟他讲哦，300，300。好，所以我第一个了哈，先画出这个资料。所以你会发现300，300，M3 的300，300。啊，大概是这样这么宽。OK，所以你也许啦，以后慢慢。有抓到那个要领哦，你就可以比较可以再更精确的绘制你要的这个图哦，甚至未来哦一个工作表里面可以放不止放不止2个啦，你可以放多个，甚至你可以全部都有点像我前面讲过那个 dashboard 了哈，就是仪表板哦，多种的讯息呢都可以显在图上面哦。那再来的话就是什么？增加一个图之后，那跟他讲说哦我的 source，所以这边有个叫 source data 哦，我的来源的话就是 A4 到B15 哈，帮我把资料吐过来，OK 啊，倒过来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这个先把它关掉好了哈，不然这样会挡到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它预设是有那个这个底下这个东西叫图例，所以如果你要把它关掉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，把这个图例关掉，就是等于它这个属性哦，等于 false 这个就关掉了，OK 哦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增加那个标签，好啊，这个也是录制，从那个录制剧集里面哈，把它修改过来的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哈，我如果要修改这个里面，所以我可以点其中一个，然后再跟它设定怎么样呢？它里面的，所以这个地方你会发现呢，这个就是打开它的标签的哈。所以打开之后的话，再来的话呢，给它什么？它的 name 啊，name 等于 true，name 的等于 true 的话，应该类别名称吧？OK 哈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是什么？percentage 这个哈，应该是百分比啊，把它打开等于 true，然后呢，把什么关掉呢？show value 哦，把那个它的那个资料哈，把它关掉，这样的话可以得到结果。好，所以哦，
资料标签就这几行，那把它炸开，什么叫炸开？就把中山区移到外面去 ，OK， 那一样哈，就选第一个，所以你会发现选这个第一个是选整个了哈，第二的话是选 points 一，哎 ，points 一应该指的是这个最高的那一个 points 一嘛哈 ，OK， 就应该是选到什么中山区，然后呢，把它这个什么呢？这个炸开嘛 ，selection 这个 exposure 这个。把它等于12，意思应该就是这个数字，也许你可以再把它更改一下，改大改小，应该是说它炸出去的距离吧。OK， 那如果更大的话，那应该是离开更远。那这个也许你们可以试试看，这个数字有没有12，大概是这样的效果。那再来的话，把上面的那个 title 变更一下，啊，本来叫合计啊，这边把它改什么各区切到分析，然后字放大，然后颜色变更哦。不过这个位置好像太下面了，所以也许是不是可以让它往上啊？你们可以再用录制巨集找到那个对应的程式哈，然后把这个图例关闭，哦，关闭，哎，这样就看起来得到最后的结果 ，OK 哈，哦。所以哦，绘制那个圆形图，哦，大概是这个这不过程式比较多一些些，哦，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如果要把什么把这个画面里面哈，哦，的所有的图通通删掉的话。哎，那怎么样删？特别注意，其实程式哦，基本上就三行，最重要其实就是删除的那一行。那删除的部分的话，你可以看到，删除就这个了 ，active 有没有？哎，一样是目前的工作表。那把它里面的 chart objects， 所谓的 chart objects 就是说，如果是图表的话，都叫做 chart objects。好，然后呢，把它删除的话，那当然哦，你这个地方就是 delete， 把它删掉。哎，那可是问题哦，如果里面完全没有任何的 char object 哦，你不能删哦，不然会产生错误哦。所以呢，为了避免说它这个里面完全没有任何的图，你还是硬是要删除那个 object。所以哦，我们可以做一个逻辑判断，判断什么呢？哎，如果当什么状况哦，当这个情况，当这个工作表里面的 char object 的count 的意思哦，就是它里面的总数哦，假如是大于零。如果反之的话就是什么等于小于等于零哦。如果说里面完全没有 char object 的话，那就不要执行删除啊，除非说它里面是大于零，表示说一个以上的图的话才去执行。所以哦，我把这个地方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三行啊，删除。那因为这个结果是不是等于 true？ 这应该目前这里面 count 等于几个？应该两个了哈，所以它大于零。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它会先删除哪一个？先删除第一个。OK， 哎，不，没有指向的话，那就全部删，把这里面所有的图啊，通通都帮我删光光。OK 哦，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基本上我们今天的练习了哈，基本上就是一个直条图，然后呢，这个一个圆形图，好，然后再把图给删除。OK， 啊，当然，哎，这个好像我改过，好像太。这个空间好像太大了，所以这边我把它改回来了，这边把它改是450好了。OK 哈，好，那这样子啊，另外一个删除了 ，OK 啊，那其他的话哈，这个后面当然我们前面哈，除了区之外哈，还有就是那个什么，哎，哪一条路？不过这个我在云端上没放，请各位自行练习吧，啊，自己再增加一个什么绘图，然后一个删图哈。针对那个其他的这个哈枢纽分析表旁边的图啊，请各位就是绘制出那个对应需要的这个图。但是呢，有一个地方可能比较复杂吧，像这个图啊，可能我没有讲到，那你们可以试试看啦，也许可以用录制巨集看看，哦，把它录下来啊，然后看一下里面的程式哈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所以今天的作业部分的话，哦，就是把这个台北市的住宅切到点位，哦，这个程式，哦，就是你们把之前的作业吧，哦，再增加就是两个重点，哦，第一个就是那个爬虫部分，哦，可以爬取那个之前我们是直接下载然后直接开起来，哦，那把它增加一个所谓的住宅窃盗的一个下载功能，好，把它下载一下。第二个的话就是说，针对那个已经绘制好的枢纽分析
表哦，增加那个绘制图表功能哦，然后再增加一个删除的功能，好、哦，把图绘制然后删除。那我这边只有演示的是那个区的部分啊，那其他像路啦，或者是说时段啦、啊，或者是其他的哈、哦，我想请各位哈、哦、再自行再把它加上去。啊，或者是说啊，你绘图的时候啊，我刚刚是左右放，如果你觉得左右放你不喜欢，你要上下放，各位可以啊，啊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变更，啊，甚至如果你觉得两个不够的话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多画几个，反正呢画出来了哈、啊，最终如果可以是很完整的一些数据背后的那个相关的呈现意义的话，很直觉的，啊，那当然都 OK， 有点像是仪表板嘛哈、啊、，dashboard。反正就像开车一样嘛，为什么开车上面都会有一些讯息啊？主要就是让那个驾驶可以很快的看到相关的数字做正确的判断啊、是要该刹车呢，还是要该加速啊、这个我想，就有类似的效果了哈、可以得知说啊、这个资讯背后啊，最重要的那些相关的这个数据哈、所代表的意义哈。OK， 那请各位试着把这部分完成。OK， 好、哦。